嗨，大家好，我们今天来讲如何去区分风寒咳嗽和风热咳嗽。其实啊，在早期分出来到底是风寒还是风热是非常困难的有时候呢，专业医生呢都容易搞错我们给大家教3点吧，希望对大家有帮助。那么第一点就是听声音如果呢是这种干咳往往呢就是风寒咳嗽如果咳声就咳嗽的声音比较重，而且感觉有痰但痰呢并不是很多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要考虑是风热咳嗽。第二点呢，看喉咙嗓子如果是不红的而且呢有干痒的迹象这种呢往往考虑是风寒。如果咽喉呢是红肿痛就是还疼又红又肿又疼这个呢往往是风热咳嗽。第三呢就是看舌苔如果呢舌淡红苔薄白就是往往考虑是风寒咳嗽。如果呢是舌红苔薄黄，往往就要考虑是风热咳嗽了。您学会了吗？父母多学习，孩子少受罪。关注我，我是刘健叔叔。